没有存在的理由。大声的嘶吼，是否胜过平静的问候？无知的枕头，到底让谁变得更富有？拥抱的时候，怎么能紧握着拳头？聚合在背后，有多少温暖在守候？谁不想自由，却忘了该付出的温柔。痛苦过后会否比较好受？放开过后或许会更自由。很多时候我们只是在寻找借口，什么是成就？只要你微笑着点头。欢笑过后会否一直回首？失去以后才学会如何看透。回忆里什么陪我们走到最后？还不是那些最简单的温柔。王先生啊，你们一定要搞清楚，我接受你们的道歉，当然不会再提出告诉。可是 Candy 呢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 Candy 还会告我啊？我已经尽力了，好话我也帮你说了 ，Candy 不肯原谅你，我也没办法。那你就不要这么厚着脸皮喝我的道歉茶啊！我看你是搞错了，你敬茶道歉是因为上一次你故意把冷面泼在我身上，跟美白霜的事根本无关。老爸，你看他是一个不守信用的人呢。我现在把我的话全部收回来，我就算跟猪跟狗道歉都不跟你道歉了。不该说的话你都说了，不该敬的茶你都敬了。如果心里还是不痛快的话，那就当作没来过。你给我站住！王先生，谢谢你这餐饭，真的很丰富。你们慢慢吃，我们先走了。你太过分了，臭小子！你清醒一点啊！事情闹到这样了，你还要再做？迪儿，人在教训儿子，不关我们的事。我们走吧。死巫婆，我是不会放过你的！你臭小子，坐下！你还要闹啊？老爸，你怎么可以让人家欺负到这种地步？你还说都是你先惹的祸，还不是你去找他，我才这么丢脸的。哦，像是我多管闲事，帮错你了。等一下啦！等什么？电话谁没有听到哈 ？Hello， 我是良心啊，什么事？我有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我已经够倒霉了，有什么好消息啊？你的问题已经解决了 ，Candy 不告你了。你现在还打来太迟了，人家的茶喝完了走掉了啦。你说什么啊？你现在过来谈谈吧，我在河畔啊。去，只要不打官司，我坐飞机都来啊。看什么？迪儿，你为刚才的事情不开心啊？你明知道 Candy 要告杰奇，为什么还要让人家敬茶道歉？人家的爸爸找上门，一脸诚恳想要跟我和解，我能不接受他好意吗？我还是认为你应该先让人家知道 Candy 的决定，而并不是这样子让老人家失望。那我以为那是他们跟 Candy 之间的事，我不方便插手嘛。算了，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了，事情都已经过去了。那你是认为我恶整杰奇了？那你是不是有意羞辱他呢？天，我没有啊。你说没有就没有 ，OK？ 上车吧。喂，你怎么了？受伤了？是啊，让 Candy 的车撞倒了。他撞你啊？我去找他理论。不用啦，我是为了帮你才搞成这样的。现在的女人都是变态的，不是伤人就是整人的。那也不能怪他，是我自己自愿的。你为了让他撤销对我的控制做傻事啊？是啊，你的自由呢，是我用我的性命换回来的，你要报答我。谁要你那么做啊？你伤的怎么样啊？看医生了没有啊？
我刚才是演了一场戏，故意让 Candy 的车把我撞倒，然后用红墨水呢倒在自己的身上。他以为啊是他自己把我撞倒的，我还吓他说我要报警，他吓得什么条件都答应了。你还笑？哎，你真的受伤了？皮外伤算得了什么啊？问题能解决最重要嘛。你真的是鬼点子多多啊！什么时候想得出？我不是找你来骂我的。你现在不用坐牢啦，那下个星期我们就去注册结婚。什么注册结婚呢？喂，不是说好的吗？我替你摆平 Candy， 你就跟我结婚的。我有答应你吗？喂，你不要耍赖啊！我跟 David 已经是一刀两断了，我全靠跟你结婚我才能留下来的。你不是有征婚吗？好男人啊，不是满街等着我挑，我的签证已经到期了，我现在是全靠进出马来西亚才能留下来。我真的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死赖在这里不回家？这个你不要管啊，反正我已经跟你排期注册了，跟你结婚是最快的，你一定要帮我。不帮 ，David 不要你，你留下来怎么生活？我靠我自己啊！算我怕了你，你帮我，我欠你的，我去帮你弄张飞机票送你回去啊！我不能回去的，我回去我会被抓的。你也被人告妹？我偷钱，我还打伤了人，我是逃出来的。你有这么狠啊？我是逼不得已的，我求求你帮帮我，我真的不能回去。哎，小姐，我真的是不想结婚啊。喂，我刚才为了救你，我被车撞了，哎，差点死啊！你就帮帮我吧，我不会给你添麻烦，我不会缠着你的。我找到好男人，我们就马上离婚，啊！我求求你，我们结婚吧，啊！小的回来了，吃饱了吗？晚餐还没有吃，午餐消化了。什么？厨房里一大堆刚才从餐馆打包回来的菜你不吃，你去外面吃午餐？你不吃我吃喽。是你说的啊！今天、明天、后天，你一个人把那些菜通通跟我吃完。吃就吃了，你这么激动干什么？你看你一副要死不活的样子，怎么样了？有没有见到良心啊？他怎么说啊？双喜临门，万事解决，下礼拜结婚了。嚯，兜了一圈还是要跟他结婚啊？有什么办法？他帮了我，不是以身相许喽？都是你大嘴巴，随便答应要跟人家结婚。又是你教我的，做人要讲义气。那除了嫁给你，他没有其他的办法了吗？不知道了，你要知道，打电话去问他了。双喜临门，我看是祸不单行啊。哇，这么整齐呀！这么干净，什么都做完了，那我做什么？啊，我的箱子呢？宝珠，宝珠啊，宝珠！妈，我有事要找您。我有话要问你。等一会儿，我们先到菜园去。来，妈，您这里啊，真是遍地黄金呐！怎么，你收拾房间找到藏宝图啦？藏宝图在这儿，真的有宝藏啊？不是宝藏，是商机。商机？难道你要在这里做生意啊？妈，我的计划是把这块地呢重新翻土，种上五色缤纷的蔬菜呀、水果啊，还有要把您这个房子啊扩建，变成适合学生和家庭探访的民宿。不要破坏我的宁静。不会的，我就是要推销您这儿的宁静。我在您这儿啊住了几天，我发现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那些忙忙碌碌上班一族
休息充电的好地方。住在我们这里的人呢，个个活得像神仙，你不要把那个铜臭味带进来哦。哎，妈，我这个计划不只是赚钱，如果要发展我事业的第二春，我是必须要留在这里。这里是乡下，没有什么地方啊可以给你开发第二春的。我一定要证明给大家看，这里遍地黄金。哎呦，我受不了了！你不走，我走啊！妈，拿把伞吧，快要下雨了。哦，对了，你把那些旧衣服跟旧皮箱放到哪里去了？扔掉了。什么？那是你公公留给我的记忆呀！我不知道，我看那些东西都破破旧旧的，我给扔到垃圾桶里面去了。林宝珠，我的东西你最好不要动啊！气死我了！家里这么乱，你收拾一下不好吗？真的是自造孽，把我管得死死的。这次我看不走都不行了。老婆，我买了你爱吃的。我还以为今天没有免费的午餐吃呢。我啊是去排队买寿司给你吃。嗯，对我这么好，是不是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啊？我今天晚上不可以陪你吃晚餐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和建海啊一起到乌敏岛去，把马德接回来。为什么要把他接回来？马德不是说他很喜欢乌敏岛吗？我们接到了最高领导层的命令啊！奶奶要把他送回来啊？今天早上呢，我们收到了求救信，奶奶说啊，一定要把马德接回家。马德，哎呀，建海，马德，天天，哎，今天不用开工啊，怎么全都来了？你出来这么久，我们想你啊。你们要是有心啊，老早就来看我了。马德，是你自己说的，你在这边逍遥快活，叫我们不要打扰你嘛。没有你们气我，我在哪儿都逍遥快活。哎妈，其实呢，你不只是逍遥快活，整个人啊还年轻了。你看，从来就没看过你这样穿的。都是你奶奶说走就走，我什么都没拿。现在啊，她给我什么我就穿什么了。其实你这样子穿呢比较亲切。我平时很难亲近吗？马德，我不是那个意思啊。妈，你看，我给你带来了什么？带什么来了？哎呦，卤鸭。是我叫阿翔特地为你准备的。还是你呀，最知道我心了。来试试看，好不好吃？哎，不，我手脏着呢。没关系，我喂你啊。好吃吗？哎，妈，这里的生活啊很简单，你会不会不习惯？谁说的？我在这儿啊，每天有忙不完的事儿。那你在这里到底做了些什么？把奶奶都给吓跑了。你说什么？奶奶跑了？我们在码头遇见了奶奶，她说会出去玩几天，叫我们一定要带你走。我就这么讨人厌啊？我去到哪儿都不受欢迎啊！马德，当然不是这样子啊！你也知道，奶奶这几年来啊，都是独来独往，自由自在。那现在你突然间在她身边，她不习惯嘛，所以她才会溜走的。我是关心她。奶奶当然知道，她不想你太过操劳。马德，跟我们回家吧。是啊，妈，你一个人住在这里，我们会很担心的。我不回去。马德，这里这么闷，你是不会习惯的，还是跟我们回去吧啊！留在这儿，好过回去弄得你们不开心呐。马德，马德，来，我来帮你。哎，这种粗活不会做的。可以学嘛。如果我不会，马德可以教我啊。
你们年轻人呢，还是去做你们年轻人喜欢做的事，用不着来讨好我这个老太婆。我现在在这儿啊，非常好。可是我们过得不好，马德不在，家里冷冷清清，连吃饭都没有味道。你最会讨我开心了。马德，我说是真的，我突然想吃你煮的猪油拌饭。这么简单的东西，你自己也会做啊？可是马德煮出来的味道是独一无二的。对啊，马德，你煮的猪油拌饭最好吃了。我们小的时候啊，都是抢着吃的。你们以前不是卖杂菜饭的吗？这么多菜，为什么还要吃猪油拌饭啊？我们的生意好，所有的菜啊都卖完了，最后呢，只好拿鸡蛋还有猪油拌饭来吃喽。大嫂，你没吃过，很好吃的。哇，那马德，我一定要试一试了。你们要是想吃呢，我就在这儿做给你们吃。哎，不要了，马德啊！再过2天呢，我跟秋华就要去度蜜月了，家里只剩下建海还有姑姑，再加上啊，我们刚接手的新餐馆呢，很快就要开张了，我们也需要有人帮忙看着。你不在，我哪放心出国啊？你呀，少给我找借口。马德，上一次我惹你生气，是我不对，对不起啊。胡说，我是那么小气的吗？啊，那这么说你是答应跟我们回去了？哦，我们帮马德收拾行李。喂，收拾什么行李啊？我什么都没带来。不过你们还是帮奶奶打扫一下房子，咱们才走。哦，马德回家了。菲菲，你去了哪里啊？子俊到处在找你。我刚从外国回来。你出国了？啊，子俊说他一直打电话给你，可是你都没有接听。哦，我换了手提号码了。那你不打算回去他那里住了？我在外面自己租了房子。去见见子俊吧，他很担心你。啊，家珍啊，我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啊，不如你留下你的电话号码，让子俊可以联络你。你脸色不好，你是不是不舒服啊？我没事，家珍啊，麻烦你告诉子俊，不用操心，我会自己照顾自己的。哦，再见了，拜拜。请问是菲菲吗？没有这个人啊，打错了。我送你回去吧。你一个人住这里吗？小心，你很不舒服啊。你刚才给我的电话号码是错的。不要管我好不好？是因为子君。我不想再见到他，我不希望他再逼我把孩子拿掉。孩子是你的，你当然可以把他留下来。请你不要告诉他我在这里，我不想失去这个孩子。可
可是你身体这么差，需要有人照顾的。我的身体我可以自己照顾的，你千万不要告诉他我在这里。我看你误会了，子俊人很好，我打个电话给他，叫他来看你。你不要告诉他，真的有那么难吗？你就是要他逼我把孩子拿掉，你才甘心啊？是不是啊？你不要激动，好，我不说就是了。我的事不用你管，麻烦你走，你走啊！我先给你买点吃的，再走吧。我已经买了。你怀孕了，怎么可以只吃快熟面呢？你不要再烦我了，好不好？你如果不想放弃宝宝，就要吃的比较健康。我没心情煮，我不会煮，可以吗？这样吧，我帮你叫外卖，这样你每天可以吃的营养些。马德，大哥大嫂呢？一个还没回来，一个在上面收拾呢。哦，我还以为自己迟到了，没想到他们比我更迟。哼，年轻人呐，就是这样没有分寸。哎，你今天用不着帮忙送饭呐？哦，我今天没空，不想帮人。那 special order 呢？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常常为你的梦中情人做饭。没有了，不用送了。怎么了？出问题了？人家已经有男朋友了，有斯文又有本事。我儿子也不错啊，又孝顺又善良。马丹，我问你，送饭是不是没出息？人家嫌弃你呀。是我配不上人家。儿子啊，每一个人都要为自己做的事感到骄傲。送饭又怎么样？也是一份职业，自食其力。任何勤劳工作的人都值得被尊重。马丹，你真会安慰人。哎，你忘了，你不是送饭的，你是管工，你是小老板。你帮着员工送饭打扫，还帮忙出新菜式。谁要是看不起你呀，那就是他没有眼光。没有啦，没有人看不起我。做人呐，最重要的是要开开心心，别人怎么看你不要紧。在马德的眼里，你永远是我最好的儿子。谢谢你，马德。哎，建海，怎么回来了？我赶回来送你们去机场。哦，哎呦，就这么一点行李啊！建言说可以边旅行边买嘛。瞧，都几点了？打电话催催他吧。我已经联络他了，他说他会把工作安排好才回来啊。唉，真是工作狂啊！马德，不如我载大嫂去公司接大哥吧。也好。哎，谁要你接啊？你应该在公司里啊帮姑姑的忙。去度蜜月了，还回公司工作，什么都丢给秋华一个人做。能出去玩，我已经很开心了。收拾几件衣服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就是嘛，倒是姑姑啊，厨房餐馆两头忙，我还是真的有点不放心呢。怎么了，大哥？你不相信我们的能力吗？我是怕你们人手不够。哼，你放心吧，你一出门，老妈子我啊就回公司帮忙。哎，有老妈子帮忙那就不同了，那我就可以玩个够了。哎，大哥，欧洲这么大，你们打算去多久啊？不知道啊，这要问我的老婆了。哎，先去2个星期吧。如果玩得不尽兴，只要马德不反对，我们会持续时候再回来。难得建业放下工作去玩玩，爱去多久就去多久。哦，这可是你说的，那我要变成一片云，就好像奶奶一样啊，飘来飘去的。呀，时间不早了，快走吧。哎，我帮你们拿。哎，不要，你以为你是班心里的小弟啊？我不是小弟，我是管工，我是小老板。
打了几通电话给你，你都没有接听。上去快乐厨房，他们说你还没有回来。我赶着送饭，没时间接电话。啊，你找我有事吗？我有重要的任务要拜托你。重要的任务？我没什么本事，我怕我做不到。这个任务一定要交给你，我相信你会做得很好的。你要我做什么呢？照顾孕妇。孕妇？你？不是我。可是我没有经验，我不知道怎么照顾孕妇啊。我只是要你照顾她的饮食，每天午餐、晚餐给她送饭送菜，直到她把宝宝生下来。原来只是送饭，我还以为是什么，吓了我一跳。她生了宝宝过后，我还要跟你定做柚子的食物。那我要好好研究一下。哦，对了，这个孕妇情绪不稳定，胃口又不好，所以要麻烦你想想办法，帮她把胃口打开。哇，这个任务不简单。我相信你一定会做得很好的。快乐厨房的宗旨是要让顾客吃得开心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加油！是你啊！你不认得我了？那天你跌倒，我送你回家，记得吗？这是你的饭，特地为孕妇煮的，对你和肚子里的 baby 都有营养。谢谢你啊！喂，曹文真真好，叫我送饭给菲菲。可是，他到底知不知道菲菲肚子里的孩子是子俊的？要是子俊选择了曹婉珍，那孩子生下来不是没有爸爸？菲菲真可怜。你刚才吐得这么厉害，现在又要出门，怎么又回来了？你看，我帮你买了酸梅，对止吐很有帮助的。谢谢你啊。多少钱？不用啦。你现在要去哪里？反正我有车，我送你啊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搭的是。不行，要是你又晕又吐怎么办？我载你吧。你把钱省下来，多吃点东西，把 baby 养得白白胖胖。哎，你拿这行李要去哪里啊？我要结婚喽！嘿，你大白天喝到满身都是酒气了，你有没有搞错？老爸，来干杯，干杯！来，哎，我过2天就要结婚，我要当新郎了。不要喝了，不要再喝。你说不要给我喝，我一定要喝，我一定要喝醉。我不醉的话，怎么跟那个女的结婚呢？哎呀，你如果不想跟她结婚，就不要结了。我想跟她结婚的。哎，我结婚了，我可以穿西装，哈哈，我穿西装一定比你帅的。是的，是的，你本来就比我帅了。
放过我儿子，不要跟他结婚。为什么我要听你的？你自己说，我帮过你多少次？你赌输钱了，差一点给男人占便宜，是我打发他们呐。你没饭吃，我给你面条，给你面包啊。你想偷我的金表，我不跟你计较，静静不出声让你走。现在你竟然要害我儿子！我不是要害你儿子，我只是请他帮个忙。我也是走投无路才这么做的。有些忙是不可以帮的，像我帮你啊，结果是拿石头砸自己的脚啊！大叔，你不要这么说嘛！你们一家都是好人，以后有机会，我一定会报答你们的。不必了，只要你放过我儿子，我就感激不尽了。拜托你找别人跟你结婚好不好？我已经找过了，可是这么多人当中，就你儿子最好了。我儿子有什么好啊？他不务正业，连买房子娶老婆都没本事啊！我跟你说啊，你不要靠他，他真的不能照顾你的。我不是想要靠他，我不需要他养，我只是要跟他注册结婚，我要留在这里。看来跟你讲什么都是白费唇舌了。好，不然我们来赌一把，如果我赢了，你就放过我儿子；要是我输了，我就认了，算是我儿子命中注定，好不好？你是赌王啊，跟你赌不是等于像你说的拿石头砸自己的脚吗？你放心，为了公平起见，要赌什么由你决定，我奉陪。由我决定，要赌什么才能赢你呢？21点骰子大小我才知。这些都太复杂了，我们来点简单的。什么简单的？剪刀石头布。这是小孩子玩的，你不是跟我开玩笑吧？我头脑就这么简单。其实你不简单呐、你以为我老了反应慢，猜拳会输给你啊？你错了。来，待会儿我会出石头。我也知道你会出石头的。石头剪刀布。我都说了我会出石头了，你还是输了，你儿子只好认命啦。大叔，婚我是一定要结的，但是对象不一定要是你儿子。老爸啊，你说吧，我帮你。哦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，前2天你不是死气沉沉的，为什么今天那么开心呢？中马票啊？比中马票开心呢、我告诉你呢，你的儿子吉人天相，明天不用去注册了。真的吗？我骗你干什么？那个女人找到替死鬼了，我不用去送死喽。我看那个人一定是有苦衷才会当替死鬼的。哎呀，有什么苦衷啊？我才懒得理他。我跟你说啊，现在你的儿子自由了，我们应该庆祝一下。老爸，关店我们去喝2杯。喝你的头了。等一下，有人要来拿货。你不去，那我自己去了。啊，对了，我要回家先把我的西装还给服装店，一套西装啊不便宜啊。哎，西装留下了，先别还。为什么？我一个老朋友要结婚了，他这么老了才结婚，我要穿体面一点去支持他嘛。那好吧，西装在我房间，你自己去拿。哦，老爸，今晚上我迟回啊，不要太迟回来了。懂了，拜拜。老婆，我的赌术斗不过心理战术，这一次我真的是万劫不保了。不过为了结妻，我只好这样做。我娶小老婆只是做个样子，我是逼不得已的，请你原谅我。等那个良心拿到居留权，我就会马上跟他离婚的。原来老爸是我的替死鬼啊！你们找谁呀？是我啦，开门呐！
么久才开门啊？干嘛呢？就穿些最漂亮的衣服，跟我走。去哪里？去注册啊！不是说好不跟你注册了吗？你还好意思说啊？我跟你注册已经很委屈我了，你现在还想做我的妈？小珍啊，小珍，什么事啊？你有没有看到杰奇借给我那一套西装啊？他穿出去了。穿出去？他一大早穿西装去哪里呀？哦，你不要告诉我他是去了婚姻注册局。爸，哥什么都告诉我了。他告诉你什么？你和哥不管谁跟梁信结婚，我都没有办法接受。不过哥说的没错，既然是他闯出来的祸，就应该由他来承担。不行，我不能让他结婚的。我好不容易才搞定良心，我不能前功尽弃的。我看我现在赶过去还来得及，我一定要阻止他的。小姐，请问王杰奇先生在哪一间房注册？王杰奇先生，你愿意接受梁心小姐作为你的合法妻子，永远照顾和爱护她吗？杰奇，我们来迟了。建海，哎，常婉珍，你怎么来了？菲菲她是不是搬走了？她是几时搬的？搬去哪里啊？我不知道，我是送了几次饭，都没有人收，才发现她搬走了。那你为什么没有通知我呢？我是一时太忙，忘了，对不起。她一定是为了避开子俊才这么做的。不知道她现在怎么样？她没事。我是说，她应该没事。她又不是小孩子，她会照顾自己的。其实，你不应该这么关心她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又不是她的什么人，就算要人照顾的话，也是子俊的事。我赶着送饭，你以后不要对人那么好了。建海，等一等，你忘了拿这个孕妇餐呐！菲菲，你不舒服啊？哎，对，我煮的东西你没吃完，是不是不好吃啊？我没有胃口。菲菲，这样不行啊！你不吃东西，孩子怎么会有营养呢？不如你告诉我你想吃什么，我煮给你吃。我看算了吧，我怕我说了会为难你啊。没关系啊，你快说。我怀念台湾的一个小吃，臭豆腐。菲菲，为了孩子，你一定要吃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你身边一个人也没有。如果有什么事，你可以找我。我都见到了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是菲菲不准你告诉我，对吗？我觉得菲菲的事，你还是不要管比较好。她那么不喜欢见到我，你最好是不要上去，我不想她再搬家了。她真的是要躲开我。曹文生，你不要去骚扰她了，我答应你，我会好好照顾她。不好意思啊，你这么热心，不过我好像
给你添了很多麻烦。一点也不麻烦。其实，我比你更适合照顾他。那好吧，我不去见他。不过他什么都不想吃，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我还是会煮很多不同的东西给他吃，也希望能够找到他最喜欢吃的臭豆腐。他喜欢吃臭豆腐。那你要的臭豆腐，谢谢你，辛苦你了。去旅行前啊，问你要什么手信，说什么都不要。突然啊，一个长途电话，竟然要我带臭豆腐。没办法，有人想念家乡小吃，你刚好在台北，所以只好麻烦你了。带点东西不麻烦，只是啊，我把它藏在行李箱里，现在啊，行李箱都有恶心的臭味啊。我改天买新的给你。不必啦，我只是好奇啊，是什么朋友啊？为什么一定要吃臭豆腐啊？哦，是一个孕妇，她胃口不好，什么都不想吃，所以只好找臭豆腐来解解馋。好啦，不跟你多说，我要把东西送过去了。好啦。嗨，要送什么？来，我帮你送。不用了，你刚回来，我自己送过去好了。拜拜。茶文珍，臭豆腐。哇，你真厉害，连臭豆腐都找得到，去哪里买的？是朋友刚从台湾买回来的。菲菲真幸运，有臭豆腐吃了。千万不要让他知道是我托别人带回来的。我知道，我现在就去他家炸给他吃。希望这个可以帮他打开胃口吧。菲菲，你看我带了什么给你？臭豆腐啊！快进去，我炸给你吃。谢谢。你干嘛？这不是普通的臭啊！对我来说啊，这太香了。现在我胃口啊，真的全都开了。建涵啊，谢谢你啊。这些臭豆腐很难找吧？不是我找的。不是你找的，那是谁呀？这是托一个朋友从台湾带回来的。那你真的要帮我好好的谢谢这个朋友哦。哦。喂，你没事吧？你呀，真的是世界上最好的男人呢。你不要这么说，我会不好意思的。我现在是没有条件喜欢别人，不然啊，我一定会喜欢你的。现在条件这么好的已经很少见了。告诉我，哪个女人这么幸福啊？她已经有男朋友，我没机会了。放心啦，你心地善良，一定会找到一个喜欢你的女人。其实你呀，就像这些臭豆腐，有些人嫌臭不喜欢，但是啊，却有些人像我喜欢到茶饭不思。你呀，要等呢，就等一个像我这样的人，会欣赏你的女人。谢谢啦。谢谢。菲菲，认识你这么久，从来没有见到你这么开心、这么叽喳过。那有这个吗？希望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天天这么快乐，让你以后生出一个笑眯眯、开心的 baby。嗯。哇，你是谁？干嘛打我？你搞到我妹妹的肚子，我要你跟她结婚。火在闪耀什么？明知我们的世界等不到爱降落，寂寞才刚刚来过，我却开始不经意又想你了。
这场爱像个漩涡，深陷的是我，你的眼神清澈，却看不到寄托。爱在隔岸观火，没人能帮我。原来有些事不是付出。